辽宁舰、山东舰实现了历史首次同框，演练现场的图片和视频也在各大平台刷屏。解放军首次举行双航母演习的消息，连日来也持续引爆海内外舆论场。岛内媒体对此有哪些观察？即将举行的中国航展也吸引了岛内舆论的目光。 解放军航母辽宁舰和山东舰近日在南海首次开展双航母编队演练，受到岛内舆论持续关注，认为这标志着解放军海军实力的跨越式提升，尤其是航母之间的项目联动，将使未来海上作战变得更加灵活。就是说，此时此刻，中国的航空母舰的海军实力是在世界上排名第2名，在亚洲排名第1名。 跟欧洲任何一个国家的航空母舰比，也是排名第1。这个当然就是意味着，如果是在一个必要的情况，它可能会在海上布一个局啊，那让外面的力量根本进不来了，那个地方当然不会在南海啦，这一定是在东海或台海嘛，一定是这样嘛。所以我觉得，因为这个有相当的难度啦，所以这个它展现这个动作。 我认为就是一个区域拒止的更具体的一个表现。对于此次双航母演训，新华社、央视等媒体释放了一系列高清画面，也引发岛内舆论讨论与解读。台湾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发现，起飞舰机的间隔距离都保持得刚刚好，整体难度非常高。他认为这体现了解放军正在利用强大的制空权来扩大制海权。但我认为它空中的难度也非常的高。 你看它空中的难度，它有大雁队形，还有双舰队形，双舰队形也出来，这个在地面上提示都要提示的非常的久，而且还非常的缜密，非常的详细。大陆这一次在南海展现双航母的编队飞行，这是高技术、高难度的一个动作啊。不只是指挥协调啊，还有就是所有的操作技术，那都是高阶的高级版啊。以前在全世界只有美国海军一家可以做到。 从来没有第2家能够做到，但是现在中国做到了。大多数的台湾地区专家认为这个非常了不起，因为双航母编队太难了，对通信、指挥、控制要求非常高啊。也有一些台湾地区专家认为，解放军的双航母编队出现，意味着解放军的区域拒止能力大幅提升。当然了，拥有双航母编队，如果解放军进行对台作战，那么就可以将台岛完全围住，并且围得水泄不通啊。 此次训练中，多架歼15战机从辽宁舰起飞。歼15是我国自主研制的第1型舰载多用途战斗机，因拥有出色的对地、对海打击能力以及强大的空战能力，得名飞鲨。在参演的战斗机中，至少有15架是歼15的改进版本，即歼15B 和歼15D。这一变化也引发岛内舆论的高度关注。 歼15B 它特别不一样，是它机头上面，所以我们很容易辨认它机头是白色的涂装。我相信它这个涂料应该是特殊的涂料，让它雷达可以侦收得更远，可以锁定得更准。 台湾前海军舰长吕礼师注意到，此次双航母编队中护卫舰数量有所减少。按照以往辽宁舰和山东舰的编组，一直都是以055大驱为重要的防空指挥舰，以及2艘052D 防空舰、2艘054A 或054B 护卫舰。然而，最新的画面显示，这次演习只有1艘054A 护卫舰。那现在为什么护卫舰变少了？也就是未来他们也要跟美军一样，全面的。 以这一个驱逐052D 的驱逐舰取代054A 在那个航空母舰打击群里的位置啊。 此次双航母演训的具体时间虽然并未披露，但新华社消息稿中，海训任务横跨中秋、国庆等节日，引发岛内广泛讨论。值得一提的是，这一时间正值台风高发季。台湾中华战略学会资深研究员张静分析认为，解放军航舰兵力大洋操兵以及年度2期登陆演习主要7成，本来就是安排在秋末冬初左右，但今年连续数个秋台来袭，严重搅乱所有训练规划。 活动，因此山东舰会抢在台风谭美威力减弱，又利用台风康妮过境台湾时，掌握时机抢先从榆林出港。其实证明解放军对气象与海象变化掌握程度相当精确。
外界普遍注意到，在此期间，辽宁舰还参加了东部战区组织的联合利剑2024 B 军演，并且出现在台岛以东区域。今年的联合利剑2024 A 军演过程中，山东舰也曾经现身，并经过巴士海峡，同样出现在台岛以东。因此，未来大陆的双航母合力封锁台湾东部海域是完全有可能出现的情况。在10月31号的国防部例行记者会上，也有记者问到，未来双航母演习是否会与联合利剑相关演习进行结合？辽宁舰航母编队与山东舰航母编队在相关海域组织双航母编队海上训练，是年度例行性安排，主要开展实战背景下作战训练，进一步提升航母编队体系作战能力。值得一提的是，今年的中国航展也即将启动，轰6K、运20、歼10C 日前已抵达珠海。珠海航展几乎是全世界都非常关注的一个航空展。我所知道我们台湾特别经常上我们节目几位军事专业的他们现在都赶到这个珠海航展去啊。这个帅将军还在问说，有没有票？这个歼35能够到珠海去展呢？就是代表我这个东西已经快要成军了，我能拿出来给你看了。而这个舰载机歼35既能当战斗用，又能当轰炸用。那么这个主要的任务是干什么？第一个就是针对敌人的航母。所以这一架飞机之所以受这么瞩目，因为它是主战兵力。对，新型战机4个字，让台岛内心痒难耐，关注度极高啊。这新型战机到底是啥？航展开幕呢，就会正式揭晓了。除了新型战机之外，台湾地区的媒体和专家还关注本届航展的无人机、地面装备、海军装备等等。可以说，本届航展上将要展示的所有装备台湾地区的媒体和专家都很关注，因为通过本届航展，他们能够看到中国大陆的装备体系化发展情况以及技术水平中东战火持续，美军日前宣布，向该地区增派的 B-52战略轰炸机已抵达目标位置。根据美军计划，将撤换于今年8月部署至中东的林肯号航母打击群。相关部署调整有何用意？美国中央司令部当地时间2号发文称，驻扎在美国北达科他州麦诺特空军基地的第5轰炸机联队的多架 B-52远程战略轰炸机已抵达美国中央司令部负责区域。据悉，美军中央司令部是美军的地域型联合作战司令部，负责中东和中亚地区军事行动的指挥。外界注意到，美军此次增派的 B-52战略轰炸机对于中东并不陌生。本轮巴以冲突爆发以来， B-52轰炸机已多次部署到中东地区。事实上，作为美国现役最强大的战略轰炸机之一，用 B-52秀肌肉一直是美国的基本操作。半个世纪以来， B-52在越南战争、海湾战争、阿富汗战争和伊拉克战争中都发挥了重要作用，与航母一起，常常最早出现在各种冲突的一线。值得一提的是，这也是美国近1个月来第2次使用战略轰炸机来加强美国在该区的防御。在上一次，美军出动了 B-2隐形轰炸机打击也门胡塞武装地下目标。公开资料显示， B-52战略轰炸机也称同温层堡垒，以作战范围广、飞行速度快、可执行任务类型丰富著称。其拥有8个发动机，典型作战范围达到14080公里，同时可携带常规武器和核武器，可执行战略攻击、近距离空中支援、空中拦截、进攻性反空和海上作战等多种任务。作为美空军主力战略轰炸机， B-52也因服役时间长被称为美国战略空军的常青树，现役的76架均为 B-52H 型。值得一提的是，改进后的 B-52H 也是美国战略轰炸机当中可以发射巡航导弹的唯一型号，能够携带具有全球精确导航能力的核弹或精确制导常规弹药，最多可携带20枚空射巡航导弹。此前一天，美国国防部已官宣相关部署计划，除了数架 B-52轰炸机，还将部署额外的弹道导弹防御驱逐舰、战斗机中队和加油机至中东。五角大楼发言人莱德强调，相关举措是对美国在以色列部署萨德反导系统和在地中海部署2栖作战力量的补充，旨在保护在中东的美国公民和军人，协助以色列防卫，以及以威慑和外交手段促成局势降级。值得注意的是，
日，按照五角大楼的说法，新一轮军事部署将在未来几个月内完成，但仅隔一天，压轴菜 B-52战略轰炸机就抵达中东。观察指，除了展现短时间部署能力的战术考虑之外，也显示出局势或出乎美方意料。与此同时，五角大楼还宣布，刚刚在3个月前部署至中东的林肯号航母打击群将于本月中旬撤离并返回美国。多名美方官员透露，林肯号离开后将由杜鲁门号航母作战群接替，后者目前在欧洲的北海海域参加北约军事演习，但相关人士拒绝透露杜鲁门号作战群到位前，美国在中东的航母空档期将持续多长时间。分析认为，自本轮巴以冲突爆发以来，中东地区一直有美国航母存在。虽然 B-52战略轰炸机可一定程度上延续美军的战略威慑，但相关部署仍显示出其美军的中东战略战术或正调整。有观察指出，美国当前调整其在中东军事部署，主要出于2点考虑。一方面，美国现有航母编队在全球的部署非常紧凑，已经是处于透支状态。以林肯号为例，9月底正在中东执行任务的美海军大霍恩号加油船在为林肯号航母打击群提供油料补给后受损，给整个航母打击群带来巨大负面影响。尽管核动力航母不需要进行燃油补给，但航母上的固定翼舰载机和直升机要消耗大量的航空燃油。大霍恩号的损坏使得航母打击群整体的保障能力大幅度下滑。当时就有声音认为，林肯号航母打击群难以在中东长期部署。为了弥补林肯号航母战斗群的离开，美军重新部署了战斗机、加油机及驱逐舰这些力量，则是考虑到伊以局势可能升级。部署驱逐舰是为了加强以色列对弹道导弹的防御能力，部署加油机则是增强以色列的远距离攻击能力。但需要指出的是，美国的军事部署若总是站在偏倚的立场上，最终将不利于地区安全。现在美国在处理这个大选之前的这个中东局势呢，它比较谨慎。所以谨慎就是说不要添乱。目前的态势来看呢，虽然美国在当地有一些兵力的变动，但是目的呢还是相同，就是为了这个带来警示的效用给周边国家，表示美国持续的在中东地区占有它的军事的霸权。当地时间2号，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在一场公开活动中讲话，警告称，美国和以色列肯定会得到毁灭性的回应。在以色列上周对伊朗本土发起大规模空袭后，伊朗誓言要给以色列一个难以想象的回应。外界注意到，在遭遇袭击后，德黑兰方面一开始反应相对克制，但近2天伊朗的态度渐趋强硬。此外，有舆论注意到，哈梅内伊在本次讲话中特意提到抵抗力量，意味着伊朗将动用更多盟友力量发起报复行动。抵抗力量及伊朗的地区盟友网络包括黎巴嫩真主党、加沙地带的哈马斯、伊朗支持的伊拉克民兵组织和也门胡塞武装。目前有以方官员透露，伊朗有高度可能性会利用伊拉克民兵武装对以色列发起报复性打击。目前该武装受冲突影响最小，且距离伊朗较近，伊朗方面很容易与其接触。该名官员认为，相关打击将有可能在美国大选前实施。有美国舆论近日就爆出，美国政府已向伊朗发出警告，如果伊朗再次对以色列发动打击，美方将无法约束以色列，也无法保证以色列的回击能像上次那样精确且有针对性。消息人士透露，这一信息是美国通过瑞士转达给伊朗的。